2023石碇鳄鱼节主场活动15号上午在石碇之星广场热闹登场。除了有百人大跳应援舞，最吸睛的就是创意十足的鳄鱼变装秀。大家一起欢庆淡定二两岁生日快乐，现场气氛欢乐无比。艳阳高照，石碇之星广场也热闹滚滚。迈入第二年的石碇鳄鱼节，从七月份开始就一连串的活动。十五号的上午，更邀请大家一起来为淡定鳄庆生。每一位来宾都带上了特制的鳄鱼尾巴，大跳应援舞，在欢乐无比的应援气氛中，为淡定鳄的庆生拉开序幕。新北市经发局局长何宜明、新北市议员陈宜君、刘哲章、陈永福、石碇区长刘彦博以及新北市各商圈代表都前来参与，并且表示鳄鱼节已经成为石碇特色之一，在各方面的完善配套下，石碇观光发展将更加精彩。我真的是觉得其实在石碇非常丰富，那也谢谢理事长在这几年推动不遗余力。那我们今年度非常重要的活动就是包括我们的变装彩街以及淡定小旅行还有文创市集，连续三个礼拜。那希望在未来的部分，新北的商圈每个商圈都会有特色。假日我们的老街也实施了行人徒步区啦。讲到这边，我们是不是全场再给我们所有附近的商家一个掌声鼓励哦？其实不是那么容易，大家其实哦，那个抛弃许多多年来的习惯，让我们的街道更整齐，所以呢，然后接着我们的步道哈，接着也会有所改善哦。所以呢，其实石碇未来精彩可期。除了大跳应援舞，活动的重头戏就是鳄鱼变装秀，参加民众各个发挥创意，其中最吸睛的就是石碇妇女会20多人亲自手做鳄鱼造型装扮，以鳄鱼娶亲鳄婚了为主题，浩浩荡荡入场，就连区长刘彦博都装扮为鳄鱼新郎上场。我们的那个石碇妇女会，对，他们就出动了27个人，然后就组成一个很庞大的队伍，然后区长也加入他们，然后就是组织了一个大型的变装活动来参加我们的活动。那我们其实希望更多的外来的游客得到这个讯息之后，然后每年都很期待七月份可以到石碇来做一个变装彩街的活动。妇女会的鳄鱼娶亲队伍带起了活动最高潮。石碇商圈观光发展协会理事长林淑芳表示，希望鳄鱼节能成为石碇的年度代表性活动，未来每年七月都是淡定月，邀请大家在炎热夏日里来到石碇山城，感受不一样的淡定人生。我们希望每年的七月都是我们石碇的淡定月，因为七月实在是太热了，所以希望大家来石碇淡定一下。所以我们会有连续的3个礼拜天的文创市集，那文创市集我们安排在老街里面的最末端，所以夏天走到不见天街是非常凉爽的，所以呢希望大家来到石碇就是可以感受一下石碇的淡定人生。今年鳄鱼节另一个亮点就是有连续3周的文创市集，邀请了许多在地特色店家以及文创青年等一同来摆摊，包括还有专为淡定鳄庆生而来的爬家族也来到了老街，让民众惊喜连连。此外，淡定文化小旅行热烈开放报名中，欢迎大家到石碇游玩，赏美景，吃美食，逛老街。记者杨邦友、赵芳琪石碇采访报道。